在大家平安。咱即条来锻炼圣诗，咱来先来吟圣诗548首。我活是为基督，咱请司琴先弹一届。咱会使来少年，安怎的生命是会当为着基督来活？来第一站。 圣诗第4首，天的万国众人着听，听思情。咱同款来吟全首。 礼拜伫要开始，咱安静心来准备礼拜。亲爱的天父，阮感谢你，互阮搁再组织到遮。今仔日我们要来孝念，阮伫即块土地上来引带阮认捌你的传道者，互阮会当遵循伊的路，为着你。
来行李伯湾所行的路。即条日礼拜，恳求你安静阮的心，互讲道的牧师讲的话进入阮的心。安尼祈祷拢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平安，主日的礼拜已经要开始。我是奉控圣父、圣子、圣神的名，开始今仔日的主日敬拜。
因为恁是靠上帝的恩典对信得到救，毋是靠恁家己，是靠上帝的恩赐。毋过恁才会以前离开上帝远远的外邦人，现在靠基督耶稣通过伊的死，已经甲上帝亲近。只是请咱起立来吟学了的诗歌，信息第4首，天的万国众人着听，咱来吟全首。这是咱亚头同心来祈祷，创造宇宙万年的主宰，慈悲怜悯听阮的天父，阮要感谢俄罗你，你用信实对待咱，你互恩典成做咱的福分。天父上帝啊，阮要赞扬你的伟大，伫阮还未出世以前，你就拣选阮，成做你的子民，搁愿意。阮甲你享受伫你一切创造，毋过俗世的咱，实在活伫罪中，时时来辜负你的心意。对安尼，阮要搁一摆来到你的宝座前来认罪悔改，愿你的大权能的手来引带，毋拿阮所行每一步，搁看顾阮离歹的代志远远。透过你伫十字架顶的牺牲，互阮会当明白你的疼是长宽悬搁深。你的国话嘛，成做阮的得救，有永生的扣据，嘛对性命有愿望。上帝，我要感谢你的慈悲恩典，因为阮确信跟对你的脚步乃是有福气的。我嘛愿这福音真正会当互天父万族万邦的人会当听到，愿你成就这美好的代志。祈祷若是奉靠我主名所的行求，阿门。这是咱来交读启应文第62篇，也就是腓立比书第2章。既然恁对基督连结有得到激励，既然恁对圣神有交疑，既然恁有相款的心志，
和谐的感情。嘛，毋通自私自利，毋通追求浮盈。你逐个人毋通只有顾家己的代志，你着有基督耶稣的性质。伊反转摒空家己，取奴仆的身份。伊甘愿谦卑顺服甲死，因为安尼，上帝提升伊到上悬的地位。安尼，为着敬重耶稣的名，一声，一切嘴拢宣因耶稣基督主来荣耀的上帝。咱来三角讲授上帝话，记载伫罗马书第14章第7到第8节。咱无人为着家己在活，嘛无人为着家己来死。咱若活，是为着主在活；若死，嘛是为着主来死。所以，无论活也是死，咱拢是属主的人。圣经节读到遮，愿上帝话，互阮会当思想，诚做帮助甲力量。愿上帝赐福互听伊话的人。即马伫咱当中，要献诗的是男生重唱，要献的诗歌是 I will arise and go to Jesus。今日伫阮当中要讲道的是黄信雄牧师，
伊要讲的题目是一个顶的疼。兄弟姊妹平安，感谢主的恩典啊！今仔日会当代表罗德教会啊来到伫咱的中间，为着教会顾堂的需要来分享来报告得到咱大家的了解，大家的关心。我相信这是上帝特别的恩典引带。互阮会当来到即个所在，嘛，互咱公教会当做伙，甲阮有份来起造上帝的教会。我相信咱逐所在的教会，拢是耶稣基督身躯的肢体。耶稣基督是教会头，咱所有的教会，每一个无共款的地景的教会，拢是即个基督身躯的肢体。咱所有的肢体做伙互相协助、互相帮助、互相扶持，做伙来起造基督的身躯。所以今仔日当有机会伫遮来分享、来报告咱公教会会当甲阮罗德教会，咱做伙来起造基督的身躯，做伙伫即个世代，伫无共款的所在，咱来荣光上帝的名。感谢主的恩典今仔日。真欢喜，甲咱来做伙分享的主题叫做“是未过顶的疼”，是未过顶的疼。伫咱投影片顶面所看到即个 logo， 有一个真明显真醒目，互咱看到一个 logo 伫咱的目睭前，乌色的底，顶面有一个大大白色的是未过。是未过顶有一个大大的疼心，这个 logo就是叫做是未过顶的疼。我互阮的青年的一个理念就是请伊甲我设计一个是未过顶的疼的 logo。真紧的时间，伊就用画出这个 logo， 互我看。我看着一个非常的感动，真简单，佫会当真充分来表现出。这个意义是未过顶有一个大大的疼心，这个 logo 是未过顶的疼。我相信对咱所有属伫主耶稣基督的人拢有特别的意义。当咱看到这个是未过顶的疼，这个 logo 也是当咱想起到是未过顶的疼的时，我相信咱的心拢应该爱安尼有一个震动啦插心啦感觉着插心。为什么他安尼讲？因为是未过顶的疼，会当讲就是咱基督教咱这个信仰上界重要的核心。基督教的信仰上界重要的核心。今仔日若是要甲人介绍什么是未过顶的疼，你的朋友甲你问讲你咧信什么？兄弟姊妹，你免甲伊介绍即个基督教的信仰，用一句真简单的话，你免甲伊介绍，互伊会当知什么是基督教的信仰。真侪人对基督教的信仰就讲迄就是一个足好的信仰，人足好足有疼心真有疼一个真博爱的一个宗教。这种对，但是什么是伊上要紧的核心？兄弟姊妹。是未过顶的疼，就是这个信仰上界重要的核心。这个信仰对倒位来？对是未过顶的疼开始。对是未过顶的疼开始。这个信仰会当延续，经过2000多年，到今仔日，为什么？是因为是未过顶的疼。若毋是因为是未过顶的疼所显出。迄个大观念，迄个大开展，迄个大影响，这个信仰早都无去啊！伫2000多年前，迄个上界困难、上界无可能、上界大的迫害环境内面，这个信仰依然会当存在，因为是未过顶的疼，因为是未过顶的疼，或者信徒有气力，或者信仰经着上帝关联伫这中间，赢过一切的这艰难、一切的困苦。伊延续到伫今仔日，伊当继续安尼发展到伫今仔日。
成做全世界信徒上界做的信仰，是未决定的听。今仔日，咱的圣经甲咱讲啥物？讲咱无一个人是为着家己咧活，无一个人是为家己咧死。咱若是活，是为着主伫活；死为着主伫死。或是活，或是死，咱拢属伫主。无一人为家己活，无一人为家己死。活为主活，死为主死。或是活，或是死，咱拢是属伫主的。兄弟姊妹，这段的经文真简单，甲咱讲，今仔日上帝对咱生命的心意，就是爱咱会当甲初代的信徒、甲历代的信徒同款，咱会当好好伫这个世代来活出耶稣基督是未决定的听，毋是为家己活，是为主在活；毋是为家己死，是为主在死。上帝爱咱每一个人，伫咱所徛起的这个世代，伫咱所徛起的一个所在，咱伫遐活出耶稣基督是未决定的听。今仔咱来问的，咱来思考的问题是：我着怎样来活出耶稣基督是未决定的听？我着怎样活出耶稣基督是未决定的听？我要安怎样？毋是为家己活，是为主活；毋是为家己死，是为主死。兄弟姊妹，咱要安怎样活出耶稣基督是未决定的听？这是值得咱思考的一个问题。今仔要甲咱分享一个教会历史的伟人，叫做谢伟。谢伟，咱来认捌谢伟这个人物，对谢伟这个历史、教会历史中间信仰的伟人，对伊的形象，咱来学习，也是讲咱来得到启示。今仔日我就怎样来活出耶稣基督是未决定的听？谢伟这个人物，有人讲伊是台湾的史怀哲。台湾的史怀哲，史怀哲是19世纪德国一个真伟大、真杰出的一个人物。伊有医学的博士，哲学的博士，音乐的博士。伊是遮尔优秀的一个人物，伊献身伫非洲做医疗的团队。有人讲谢伟是台湾的史怀哲，嘛有人讲谢伟是台湾教会历史中间上界伟大的圣徒。兄弟姊妹，上伟大的圣徒，啥物人有资格称作上伟大？有真侪伟大的人做一寡伟大的代志，但是啥物人有资格称作上伟大？谢伟有人称呼伊是台湾教会历史上伟大的圣徒。今仔咱通过认捌谢伟一生的事业，咱来思想，伫伊的生命中间，几个谢伟的精神。对这个谢伟的精神，咱来看伊安怎样咧活出耶稣基督是未决定的听。我相信，这就是咱今仔日当咱咧思考，我着怎样活出耶稣基督是未决定的听，来回应上帝时，对伊的心上，让人得到真好的启示。谢伟一生的事业，咱简单来讲伊的年表。1916年，谢伟伊出世伫南投一个医生的家庭。伫伊9岁时阵，伊染到一个真严重的病，这个病叫做热膜炎，这个病非常严重，严重甲样样要爱这个谢伟的命安尼吼，样样要保袂牢。伊的老爸是医生，用尽一切办法，拢无法度医好谢伟的病。因为破病缘故，谢伟伊常常感觉到身躯有真侪痛痛。真侪无爽快，只有牧师去甲伊探访，兄弟姊妹去甲伊探访，伫遐咧甲伊祈祷，伫遐咧吟诗互伊听的时，迄个短短的时间，伊会感觉安尼伊的身躯有较小可爽快出来，其他的时间伊拢感觉伊有真侪痛痛。有一天真特别，牧师娘
要去甲社委甲探访为祈祷。迄天真特别，就是牧师问社委的爸母，我相信这是上帝的感动。牧师问社委的爸母，甲因问讲：今仔日上帝若是听咱的祈祷，怜悯，互社委伊的病来得到医治，恁愿意要甲社委奉献互上帝，互伊一生为主来做工啊无？伊的爸母就甲牧师讲：阮愿意。然后牧师嘛来到伫社委的身躯边，家己甲社委问即个问题，互社委家己来应答即个问题。甲社委讲：今仔日上帝若是听咱的祈祷，上帝怜悯你，互你的病好起来，你愿意要献身一生，互主来使用嘛？社委用伊真水淡的口气来应答牧师讲：我愿意。我愿意要奉献我家己，互主来使用，到死为止。我愿意要奉献我家己，到死为止。就安尼，牧师开始为着社会迫切来祈祷。社会家己嘛用伊真细烂的即个口气底下，真细声，伊家己甲上帝祈祷讲：主啊，赦免我。即摆你若是留我的生命，互我的病好起来。我一世人要为主来做中保，献身互你使用。我一世人要为主做中保，献身互你使用。对迄个时开始，兄弟姊妹，社会的病就安尼渐渐奇妙好起来，到完全康复。伫即个所在，咱就看到，这真正是上帝通过一个奇妙的恩典。奇妙的权能，上帝在呼召一个人，上帝准备要使用一个人，真奇妙的一个引带。初中毕业了后，1934年，社委伊到伫台南神学院来接受神学的训练。训练的过程，社委对伫医疗的传道有真大的兴趣甲感动，所以伫1937年，社委神学院毕业了后，伊无直接前往教会来服侍，伊是到伫日本东京医学专科学校来读医学，接受医学的训练。1942年即个医学校毕业了后，留伫日本伫遐来实习做医生。1945年甲伊的太太伫日本结婚，嘛是到伫日本咧留学咧做医生伊的太太伫遐结婚。隔年1946年，因倒转到伫台湾来续接社委伊的老爸伫南投台东病院来做医生。上时嘛受派伫南投民间的即个赤水教会伫遐来担任传道的工作。一方面做医生，一方面传道学习台湾早期济海外宣教师所咧做医疗传道的工作。1949年社委伊受封立来做南投教会的牧师，受封立做南投教会牧师了后，受到即个孙立莲宣教师的影响，伫1950年到51年，伊上时参与伫文乐会所成立的即个山地巡回医疗团，来做山地巡回医疗的即个服务，常常爱行7-8点钟的山路，到伫山顶原住民的部落来做巡回医疗甲传福音的这工作。1951年受到这个外国宣教师的鼓励嘛，为着要充实伊家己的医术，所以社委呢就到伫美国来深造3年的时间，3年久。美国深造来接受一般外科手术的即个训练。伫美国转来台湾的1年前，伊有捌一个叫做鲍勃的医生。有一摆请教鲍勃医生有关治疗肺痨的即个问题，分享的过程，鲍勃医生就问社委讲：伫恁台湾若是要起一间即款肺痨的疗养所，大概要偌济钱？社委就甲伊讲，大概美金5000块，美金5000块。鲍勃医生一个听完随时甲社委提议讲好，安尼。咱来替台湾起一间即款肺痨疗养所。
社委听一个带一条讲，咱头有钱，通好起即个疗养所。爸爸医生讲真简单，对咱两个开始，你有偌济，我有偌济，咱拢家摕出来。你有偌济，我有偌济，咱拢家管出来。因两个轻轻的，一个美金3块，一个美金2块，总共美金5块安尼吼。即个爸爸医生看到美金5块，讲安尼好，这是一个真好的开始。刷落去，我来替你联络美国的教会，你到伫美国的教会来分享台湾的即个现象甲需要。就安尼，因两个人，兄弟姊妹，伫美金5块的信心开始。咱知迄个需要是偌济？美金5000块，1000倍。因对美金5块的信心开始，分头去募款，为着台湾的即个需要。分头去募款。美国转来到伫台湾了后，1955年，社委甲孙立莲宣教师伫埔里伫遐设立即个基督教山地中心诊所。基督教山地中心诊所就是现在埔里基督教病院的前身，现在埔里基督教病院，早期就是叫做基督教山地中心诊所。社委呢受托做第一任的院长，负责多数外科的手术以及护理学校教学的工作，设立这个诊所，详细设立护理学校训练护理的人员，社委担任这个护理学校教学的工作。然后除了设这个山地中心诊所以外，嘛伫埔里李喜潭这个边设立这个喜乐的疗养所，来收留来治疗这的患者。然后1960年，社委伊阁接受孙立莲宣教师的邀请，到伫台南北门市乌卡病免费诊所来协助当时王金和医师来替这个乌卡病患者来开刀截肢。迄个是真奇怪，就是迄个所在台南北门市的人拢得了即款的病听讲是因为井水受污染，所以食即个井水着即个乌骹病对骹底乌起来，若是无截肢就有生命危险社委就受托到伫迄个所在伫遐来协助，为着这患者来开刀来截肢。一礼拜1天的时间，社委对南投伊的厝出发。带伊家己的医护的人员自费坐2点外钟的客程车，到伫台南北门市，伫遐来服务，伫遐来帮衬，一直到半暝，还阁再对台南坐车倒转到伫南投，拢是透早看是几点安尼就安尼一直工作到伊过身为止。1961年，社委阁开始将伊的即个医疗的服务、医疗的团队扩展到中华海边偏远的乡镇，伫遐来帮衬遮个中华海边偏远的遮个乡亲的需要，迄个所在当时真偏僻真需要医疗的服务甲帮衬，所以社委看到迄个需要就。扩展伊即个医疗的服务甲团队到伫迄个所在。当时伫台湾基督教病院拢是外国人出钱，外国人伫经营。社会有一个感动，伊感觉咱家己台湾人有气力，家己来成立即个基督教病院。所以伫伊的邀请呼吁的下面，结合一寡基督徒的医生，伫1964年设立即个宜林基督教病院，是为着要服务中华。海边偏远的乡镇，即个乡亲的需要，设立即个宜林基督教病院。社委伊嘛是共款，一礼拜1天的时间，义务到伫宜林基督教病院，伫遐义务来看诊。就安尼到遮为止，咱看到社委牧师、社委医师，伊回应上帝伫伊细汉的时所予伊的呼召。兄弟姊妹，回应上帝所予伊的呼召。日本转来到伫台湾了后，伊开始在重视即个医疗的团队，伊完全献上伊家己。兄弟姊妹，咱无法度想象社会有偌尼无用，你有法度想象无？有偌尼无用，有伊家己伫南投台东病院的即个工作。
有山地巡回医疗团的这个服务。美国回来了后，有基督教山地中心诊所的这个服务，有喜乐疗养所的服务，有台南乌卡病免费诊所的这个服务，有中华偏远海边乡镇的这个服务，有宜林基督教病的服务，阁有教会团队的工作。咱毋通袂记，伊是牧师呢，伊教会牧师，一开始伫民间的赤水教会做团队，然后伫南投教会做牧师。美国回来了后，伊是开始伫南投中寮的地区，伫遐咧从事即个中寮教会开拓的工作。除了遮个固定的工作，伫病院、伫教会工作，社会伊嘛受托参与中会总会事务以及地方侪遮个事务。1970年6月16，咱来记个这个日子，社委阁伫台南北门市咧为着患者手术的时，接到宜林基督教病院有急诊的患者紧急要开刀，所以社委知有即个宜林有需要，所以伊准备要去，当时伊还伫台南，所以伊讲6月16伫台南无用到半暝点半，就是6月17日透早点半，然后对台南坐车倒转来到伫南投，已经透早4点，然后就休困短的时间，透早8点赶紧起床主持病院的早祷，早祷结束了后，佮赶到伫部里来为着患者来看诊。中昼进前，佮对部里赶转来南投，煞接伊的太太看诊的工作。中昼顿食完，倒咧无几分钟，倒咧休困无几分钟，想到宜林有患者伫等伊开刀，伊赶紧对面床顶跳起来换衫，准备出门要去宜林。伊的太太看到社会安尼非常毋甘，想讲伊遐尼忝，透早4点较倒转到伫南投。无用规早起，倒咧无几分钟，伊的太太非常毋甘，劝社委搁加休一下。伊太太甲伊讲：“你才对部里转来无偌久，休困无到10分钟，你安尼袂伤忝吗？”社委甲伊太太讲：“我爱伫2点进前赶到宜林，我若是慢1分钟到，患者会加艰苦1分钟。我若会当早1分钟到，凡事我会当加救一个生命。”兄弟姊妹，这就是社会留互伊的太太最后的一句话。无嫌劳苦的社会，开车出门无偌久，可能因为伤过忝，拄久伫民间前往宜水的公路上，弄到路边的树车祸过身。享年55岁，社会的个别色，迄天人山人海，敢若有留命落来超过3000人。出动的队伍伫南投的市区，咱无多想象是安尼，牵几60公里长啦，几60公里长伫南投的市区，然后出动的队伍所经过的所在，所有的人，南投市所有的人，听落因手中的工作，对这个。因所谓的伟人，因目睭中的伟人，南投人称呼这个人讲，这个人是南投的耶稣。对这个因目睭中所讲的南投的耶稣，听落因手中的工作，对这个对社会来献上因上深的哀伤、毋甘甲敬意。兄弟姊妹，这就是社会伊生命的故事。对伊的故事，咱就会当深刻体会到，为什么伊会当互人称作是台湾的史怀哲？为什么伊会互人看作是台湾教会历史上界伟大的圣徒？对社会一生的事业，咱会当看到几个真宝贵，伫伊生命中间真宝贵的社会的精神。对这个精神，咱会当思考，咱会当安静咱的心，互上帝来甲咱感动，互圣神来甲咱感动。咱会当知，
咱要安怎伫今仔日即个世代，伫咱所徛起的所在，咱伫遮来活出耶稣基督十字架顶的听。第一个社会的精神，就是宁愿烧尽，毋愿受坏。社会伊所活出来的精神，宁愿烧尽，毋愿受坏。伊用即款的精神来活出耶稣基督十字架顶的听。上帝对于生命的心意，伊用宁愿烧尽，毋愿受坏即款的态度来活出耶稣基督十字架顶的听。即句话的意思，是一种对咱人生命的一种的期待。所以咱人咱的生命，兄弟姊妹，咱就怎样来活出咱的生命？咱的生命上介好，毋通亲像铁啊，我点点下伫遐，点点下伫遐。拢无啥物作用，点点下伫遐，永远下伫遐，规工下伫遐，拢无咧做啥物，我点点下伫遐，一直生生，一直生生，一直生生，到规个就歹去。生命上介好，毋好亲像铁啊，怎啊点点下伫遐，完全无作用，伫遐咧生生，到就歹去。生命上介好的方就是爱完全无保留，甲伊发挥出来，完全无保留，甲伊发挥出来。宁愿烧尽，毋愿受坏。生命就是爱安尼来活出，充分活出伊的意义、伊的价值。社会的一生，即么咱看伊对日本转来到伫台湾了后，为家己伫台东病院咧做医生，伫教会做传道，佮在参与3地巡回医疗的服务。美国侵做转来了后，除了伊家己的病院，除了教会服侍，佮再增加即个基督教3地中心诊所做院长、做医生、做老师，佮有喜乐疗养所的服务。后来佮再增加台南北门市帮忙即个乌骹病患者，佮开始中华偏远海边乡镇医疗的传道，佮再设立宜林基督教病院，整个的过程，咱姊妹咱能看到。社会伊付出偌尔侪心力，伊真正是完全伫遐咧献上伊家己啊！伊完全献上伊家己，伫遐咧烧扬伊家己。倒位有需要，伊就对倒位去。上帝互伊看到倒位有需要，伊就对倒位去。伊会当安尼伫有限的年纪的中间，伊就伫遐无嫌劳苦。活出宁愿烧尽，毋愿受坏生命。只要伊有诶，只要伊会使，伊就摕出来。今日上帝互伊机会，今日上帝互伊稳定，上帝互伊时间，互伊金钱，互伊才能，伊就无保留，家摕出来，互上帝使用，造福人，互上帝使用来造福人。社会的一生为着福音的缘故，为着别人生命需要缘故，无嫌劳苦，尽心尽力献上伊家己，宁愿烧尽，毋愿受坏。兄弟姊妹，今仔日这个精神，就是咱所需要的精神。咱的生命，咱要安怎样来活出一个有意义、有价值的生命？咱会当活出耶稣基督十字架顶的听，宁愿烧尽，毋愿受坏。我相信这是咱会当采取上好的态度。第二个，社会的形象，互咱看见的精神，就是伊甘愿为主做工人。社会甘愿为主做工人。1970年。社会出车祸1个月前，伫台南北门市乌骹病免费的诊所，王金和医师办一个10周年的感恩礼拜。迄天特别邀请社会用伊牧师的身份，伫这个患者中间来甲因勉励。迄天讲到社会所用的题目，就是为主做工人，为主做工人。兄弟姊妹。伫伊出车祸的1个月前，伊用这个题目伫遐来讲道。我相信这是一个真奇妙的一个过程。迄天社会牧师安怎讲？伊讲这个世间，大家拢想要做巧人，大家拢作恶做巧人，大家拢要趁钱、趁大钱，
大家拢要住大楼仔厝，大家拢要享受，大家拢要得到这得到迄，无人要做工人。啊，毋过伊讲，若是无工人，要透今仔日的咱，伊鼓励讲，爸母就是工人，在座咱所有的爸母拢是工人。啊，无咧想讲伊的囡仔，啊，即个囡仔以后是毋是有出脱？即个囡仔以后毋知有效啊未？即个囡仔以后毋知变啥物款，拢无想遐济，都是真单纯、无私安尼来关心、照顾、来养饲伊的细囝。所以讲，若是无工人，要透今仔日的咱，还姊妹对社会伫过身的一个月前，伫即个乌家病病卫诊所讲道所用的题目，伊伫遐讲为主来做工人，咱会当深刻体会到。即个为主做工人，会当讲，就是社会咧回顾伊的一生。伫伊过身的一个月前，伊咧回顾伊的一生，伊对伊家己一生的描写，伊就是安尼咧看待伊的信仰，伊安尼咧看待伊家己，伊安尼咧活出伊的生命。即个世间当所有人，敢若会晓知影要做巧人。敢若会晓知影要为家己来争取，互家己来得到较侪好处，佮较侪利益，佮较侪享受，佮较侪财富，佮较侪权力，等等的事，社会伊知，咱基督徒，咱的价值观是无共款的。咱愿意要为主做工人，兄弟姊妹，咱愿意为主做工人，咱愿意为着福音的缘故，为着上帝国的缘故。为着别人生命需要的缘故，咱愿意无私，看无家己，互人，咱愿意付出，咱愿意奉献，咱愿意帮助人。咱毋是凡事干那会晓想着家己，毋是凡事干那会晓想要得到，毋是。伫玻璃礼堂的边仔有一个社会青年纪念营地，入口的所在。是一块大地石头，可能比这个导演片吼更较大。大地石头，顶面刻大的5个字，就是为主做工人。这块营地，青年纪念营地是社会过身了后，伊的亲人奉献予咱总会的一块地，总会就该整理啊，这个地整理，会变做一个营地。号名叫做社会青年纪念营地，下即块大地的石头，伫入口的所在，为主做工人，提醒咱后代人社会的精神，提醒咱怎样来学习社会的精神，咱来活出耶稣基督十字架顶的听。第三个。社会的形象，所咱看到的，伊生命的精神，就是伊一生在持守对上帝的决志。咱姊妹，这面嘴凊彩讲的，伊用伊的一生，伊咧持守上帝对伊的呼召，持守伊对上帝的决志。教会时，上帝用一个奇妙的方式，伫遐互社会经历到上帝奇妙权能的医治。上帝呼召社会，社会家己嘛决志祈祷，伊要一生为主来做中保，伊要献身互主使用。伫社会一生的需要内面，咱会当看到，为什么社会伊太当安尼无嫌劳苦来做遐尼济？为什么伊会当无嫌劳苦做遐尼济？伊当安尼尽心尽力来献就伊家己，只要伊有诶，伊会使，伊就摕出来。伊伫遐活出发光发热、能源烧尽、毋愿受坏生命。安尼姊妹想看卖，为什么？为什么伊会当安尼来活出即款的生命？为什么社会伊会当甲一般人遐尼的无共款？伊无伫遐敢若想要做巧人，伊无伫遐敢若想要为家己咧争取，互家己得到更较侪利益、更较侪好处、更较侪享受、更较侪财富、更较侪权力等等。为什么？为什么社会伊会当安尼遐尼个看无家己、无私、互人付出、奉献、帮助人，毋是凡事敢若遐想着家己，要互家己得到更较侪？为什么社会伊会当活出甘愿为主做工人的生命？咱姊妹，遮的所有一切，
你有发现无？是因为小伟咧用伊的一生，伊咧持守上帝对伊的呼召，伊咧持守伊对上帝的决志，伊的一生独独要为主来做忠仆，伊独独要献身。献上伊一切所有，伊的时间、伊的金钱、伊的才能，互上帝使用，真侪正人的祝福，帮助教会，帮助福音的事工，帮助有需要的这辛苦人、这颂扬人、这弱势人，因着一生持守对上帝决志，社会活出上帝对伊生命意义，伊活出。一个真有意义的一个人生，伊互上帝一步一步引带伊的脚步，伊来影响济人的生命。伊真做一个有路用的人，一个真有价值、有意义的一个人。伊互人称作台湾的史怀哲，伊互南投人称作什么？南投的耶稣。伊互人看作是台湾教会历史上界伟大的圣徒。今仔日咱在座每一位。兄弟姊妹，你嘛是上帝所敬重的圣徒，甲社会同款。你是今仔日这个世代上帝所敬重的圣徒，你绝对唔是干那一个平信徒那点。我相信社会生命的故事会当成做咱上界好的模样。今仔日上帝敬重咱，上帝要使用咱，上帝要爱咱为主来发光发热。上帝要爱咱真侪正人的祝福，上帝要爱咱真侪今仔日这个世代伊目睭中的圣徒。兄弟姊妹，你要安怎回应上帝对你的呼召？今仔日圣经甲咱讲，咱无一个人为家己活，无一个人为家己死，但活是为主的活，死是为主的死。或是活，或是主，咱拢属于主。无为家己活。是为主活，无为家己死，是为主死。求主帮助咱，伫这个世代，咱会当甲社会同款。咱是这个世代上帝所敬重的一个圣徒，愿咱拢会当甲社会同款。伫咱所徛起的所在，你的家庭，你工作的场所，伫教会中间，咱互上帝使用，咱宁愿小尽。唔愿受坏，咱甘愿为主做工人，互人看做工人不要紧，咱甘愿为主做工人。咱用咱的一生持守上帝对你的呼召，持守咱对上帝的决志，咱互上帝来使用。我相信，咱公教会要因为咱每一位伫这个所在，咱的教会大大兴起。咱的教会真侪这个地区的光灯塔，照光这个地区，将这个地区做一人的祝福。愿主祝福帮助咱的脚步，大家来祈祷。新的主，愿感谢你的恩典，感谢你，互阮通过你的话语，特别通过社会生命的故事，主啊，阮会当得到好的启示。阮知，今仔阮无人为家己活，无人为家己死。活为主活，死为主死。你爱阮活出耶稣基督十字架顶的听。主求你帮助，阮通亲像社会同款。伫今仔这个世代，伫阮所徛起的所在，阮愿意用阮的一生来持守你的呼召，持守阮对你的决志，宁愿小尽，唔愿受坏。甘愿为主做工人，愿主帮助，愿主引导阮的脚步。感谢你，祈祷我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阿门。兄弟姊妹，请起立，台吟回应的诗歌，圣诗第548首。我活是为基督。
请坐。即摆要来奉献，请奉献同工。会场请起立。咱三甲来祈祷，我爱天父，你赐予阮生命、财灵甲金钱，让阮合适，宁愿受尽，无愿受坏，并且甘愿为主做工人，合适社会一心持守对上帝决志。为着上帝福音，献就咱的生命、财灵甲金钱，愿你降纳，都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免。会场请坐。这是要来报告伊大声请黄牧师来补充。兄弟姊妹真欢喜伫遮来为着罗德教会的故堂来分享阮的需要伫即个所在咱甲咱的投影片真好咱先再上一页 ，OK 好，这个是未记顶的听今仔日的讲道的主题这个为什么阮会设计这个 logo， 就是因为罗德教会设立以来教会所追求上重要教会核心的价值，就是是未记顶的听，用这款的态度、精神来起造这间教会来跑走这条信仰的道路下一页。教会呢罗德教会真简单，就是伫2011年6月所设立。足年轻的教会距离现在只有13年12年外的这个时间。2011年6月设立上帝恩典兄弟真同心为着教会来努力，嘛伫即个是未记顶的听，即个方向顶面大家在起造
教会有教势会当真稳定来发展。2012年的3月阮升格做堂会。升格做堂会了后，阮就积极咧思考是毋是要来买地来建堂，还是要来顾堂就安尼，大家彼此祈祷。上帝引带伫2018年阮的附近有一个新的建案，拄好要起一栋真小小的一个真细栋的一栋商办阮看迄个设计真符合阮的需要长20公尺，宽8公尺拄好下伫教会即个规模嘛拄好下伫教会需要内面拢无条20公尺的长8公尺的宽，内面拢无条条伫外面，便所、楼梯拢伫外面内面真完整，真适合教会需要所以大家兄弟中集就同心从即个事仰望上帝。上帝感动，阮真大的信心啦直接甲买2楼，买2楼4500万买2楼对于阮一个初起立的教成立的教会是真大的负担总是大家真同心，为着即个需要直接交托上帝，仰望上帝嘛，靠信心买2楼，1楼做大人使用，1楼互儿童甲青少年来使用安尼上帝恩典伫2020年迄个建物起好阮就刷入去2020年拄好 COVID-19 的迄年啦是各教会拢是安尼，真重伤啦真重伤，受真大影响连要聚会都有困难总是上帝保守，互罗德教会伫即个过程中间，拢永远会当坚固徛在即个3年的中间，疫情的3年，拢无伫即个金钱的顶面即个经费的顶面有任何的欠缺拢互阮得到教育我相信这是上帝真大的恩典啦今仔日代表罗德教会伫咱中间。来寻求咱的支持咱大家的帮赞，有几个方式来甲阮帮赞啦拄则咱酒杯内面奉献茶用奉献茶甲阮奉献 ，OK 真好若是你无方便，你嘛会当用才有账号奉献茶后壁嘛有账号，你甲留咧，用账号直接用转账的方式银行转账的方式来甲阮奉献若是转账的话，请你一定甲阮敲一个电话，甲阮讲一下互阮知影拄一笔啥物教会、啥物人名阮较会当确实寄即个感谢状互各位，阮嘛会当确实来入效，这对教会是真要紧所以咱会当用转账的方式来甲阮帮赞，来甲阮奉献，或者电话咱会当留咧另外一个方式就是下一页下一页阮有咧一个运动就是300机电勇士300机电勇士的即个运动招募300机电勇士阮毋望会当咱会当亲像300机电勇士，机电因所带领的300的即个勇士来拍赢缅甸人10几万的大军咱会当通过诚侪300机电勇士的一份子，咱会当做伙来经历。甲阮罗德教会做伙来经历上帝的权能、上帝的恩典，伫个中间来显现亲像早前300机的勇士所经历的即个上帝的恩典甲权能共款，咱会当来甲阮通过即个参与即个活动来甲阮帮赞方式真简单，一年1000块咱做伙经历上帝的恩典，一年1000块做伙来起做主的圣殿安尼啦咱若是有感动，会当来甲我摕即个人权卡人权卡来甲我摕即个人权卡通过人权卡，咱会当签好了互我会甲你联络，是用即个 QR code 即个人权卡 QR code 用网络来报名嘛是会使也是会使，咱会当通过安尼来甲阮支持固定一年1000块，安尼甲阮支持，我相信上帝的权能、上帝恩典要通过安尼。伫以前安怎显现，伫今仔日嘛是安尼来显现。然后，阮伫楼骹，阮有义卖1楼的所在有义卖，通过这义卖品，咱嘛会当甲阮帮赞啦我简单来介绍义卖品有几项，一个就是童书童书这是一个足好的物件这是美国畅销童书，贝安斯坦熊
畅销童书吼。这畅销童书呢就是足好的册就对啦吼。对囡仔有真大的帮助吼。咱知影讲囡仔细囝真爱听故事对无吼？要困之前无听故事，伊无爱困，会困袂去吼。所以咱就通过讲故事互伊听，互伊的心安定。而且听故事的过程，毋若心安定，这故事的内容会进入伊的内面。伊咪听一摆，伊今仔日听，明仔来听，同款的故事，伊一直听，一直听，听袂厌。兄弟姊妹，这是真奇妙，潜移默化，整个童书的故事会伫伊的内面，伫遐，那亲像因啊，刻伫伊个印伫迄个所在，刻伫迄个所在，深深烙印伫伊的心内面，伫迄个中间咧塑造一个囡仔伊的一生，伊的价值观，伊的人生观，伊的生命观，吼。通过听童书，一天、两天，久久长长，这个囡仔一生就真好的塑造。这是美国畅销童书，咱会当通过买童书，帮助咱的细囝，帮助罗德教会吼。咱会当通过这个物件，好的物件就是拼图吼，1000篇的拼图。拼图是安怎讲足好呢？就是讲吼，伊让详细训练咱的左脑，佮训练咱的右脑。市面上介绍有物件同时训练右脑，又训练左脑，训练你的记忆，又训练你的逻辑，知道吗？训练左脑右拼图的其中一项物件，真好的物件通过要这个好的物件对咱，互咱家己这个帮助，嘛帮助罗德教会刷落去要介绍就是这件衫这件衫是咱的重点就是 CBG 的这个 T 恤CBG 的 T 恤，这个 logo。设计伫即个 T 恤顶面，真清楚的 logo。这件衫足好，这件衫是100%专棉，所以穿伫身躯顶这个皮肤感觉足舒服，这个佫无容易褪色。十字架的这个 T 恤，这个十字架的 T 恤穿伫身躯顶，真大的好处毋若好穿以外，这件衫当你穿起来时阵，兄弟姊妹，你就是咧告别你的信仰，你知影？我每一件穿起来，我就知影我是一个有CBG顶的听伫我的心上上帝之女，我是一个有CBG顶的听伫我心上有即个荣耀的身份的上帝之女。咱伫遐真感觉真荣光。遐穿即件衫伫身躯顶，咱伫众人的面头前，咱嘛会当帮助咱活出见证因为穿起来伊就袂咱黑白共骂，你知伊就讲话袂安大声细声啦袂安黑白来代志袂黑白做。话袂黑白讲，因为你着提醒，帮助咱活出咱的信仰。最后，这件衫的好处就是帮助咱，这会当成做咱传福音的一个真好的工具。因为这个 logo 别位看无你伫穿出去了，人看你穿这件衫，真特殊真特别。伊无啥物款的文字，伊干那这个 logo， 然后这个抢的所在有 Jesus 耶稣 Jesus， 无其他的文字。咱看到会感觉真特别，会甲你请问伫倒位买？这 logo 啥物意思？通过介绍这个 logo， 咱会当甲伊分享咱信仰的这个福音。所以这是一个真好的无言的传福音的工具，很好最后一项物件就是健康食品综合坚果新鲜的综合坚果帮助咱会当顾咱的心血管这通过。顾要遮个好的物件咱即个利益嘛帮助教会顾长的即个时间愿上帝祝福甲咱三个弟弟即咱嘛会当用来配来付款以上。咱嘛请文进长老来报告报告的事项，第1、第3、第4项。首先还是拍破欢迎咱黄信雄牧师。罗德教会是少年的教会咧，总是牧师拢有参与到中会甲总会的机构的服务，那么期待咱伫集体内面互相的听。互罗德教会这个固定的、
会当真正顺利来行清，啊，搁会当伫服侍中间，互每一个教会拢得到利益。那么介绍今仔日来的新人，黄碧玉姊妹是倒一位？哦，欢迎你。哦，伊是大福教会的姊妹啦，吼，啊已经有受洗，啊今仔日伊是住伫新德市中山路，吼，这个所在，欢迎你会当，哦是陪孙来参与主日学啦，吼，哎，欢迎你，多谢你。你的孙几岁？7岁遐，哦，7岁已经开始2楼的啊，吼，啊5岁是参与3楼的，哦，哦，安尼吼，好，多谢你。啊，嘛咱相关的同工会当来，甲伊做迄个接触，啊会当，嘛欢迎你来参加阮的双年团契啦。哦，阮双年团契伫每个月第2、第4礼拜的拜6，伫1楼才有聚会。哦，每个月第2、第4礼拜，吼，好，好，我欢迎。啊来，咱即摆来讲到咱教会重要的行事历，吼。3月初3，咱后一个礼拜有2个重要的事。第一个重要的事是，咱3月初3的主日礼拜有迄个圣礼典，哦，请咱兄弟姊妹一定伫即个中间爱来出席。伫网络顶的，我今日看佫有12位伫咧网络参与着主日礼拜，希望你会当倒转来教会参与实体的礼拜。伫即个礼拜的中间，甲耶稣同齐道，来体会耶稣受定、流血为咱救赎，即个真好的事。求主帮助咱众人伫即个中间，拢真正来倒来教会参与着实体教礼拜。啊来，3月初3下晡12点半有要召开中集会，希望所有的长老执事拢会当拨时间来做好的参与，互咱教会所有的事工经过讨论了后，会当真正顺利的推动，啊嘛有真正真好的成果。愿主祝福咱众人平安。我来接续来报告第2项本主日礼拜后的12点半伫7楼要召开国外一赞美礼拜甲相关的活动筹备会议请同工来出席。第6项本礼拜3芦苇活水小组要有一个活动请参考要有兴趣的请今日以前要来黄诗涵姊妹来报名领袖高峰会还有陪读班美比谷线上研习会，就第7项甲第9项、第10项请让家己来参考。那这是要来唱上营的诗歌请会众起立。
事来就到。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保守、引带，甲恁众人三甲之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密道结束今日的主日敬拜。